古人有大珠、小珠、落玉盘，我们有大小卡利，说到你怀孕啦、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怪盗玩熊。今天要给大家带来的影片是大卡利跟小卡利把对面射爆。好，然后今天一样打野的部分，我会以二倍速带过。那就让我们开始吧。好的，刚刚那一波没有更合到人，没关系，这边只有一个阿兹卡在守塔，其他人都在旁边打闹。好，那我们就强迫把阿卡压掉吧。哇，这边这么多人在干嘛？在开 party 呀、啊！那就一起来玩吧，来了就不要走啦。哎呀，怎么还有人要跑走啊？真的是。Hello， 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呀、啊？哎嘿，哎，还是被你顶了一下，真的是小变态。哎，好啦，对，我们看到一个小卡芬妮，把她射怀孕回家。好，哎、欸，她怀孕了啊！好，我们来这边看看还有谁需要怀孕一下啊！来来来，哦，刀锋好像需要怀孕一下，来来来，哦，爽啊！我的子孙满天下，看到没有？到处喷洒，哇，爽啊！好的，这边我们跟着大卡利来到这边等一下啊。我们这边发现刀锋又来找我们，哇，三 P 啊，哇，很爽啊，哦。这时候我就问了大卡利，塔里面有没有冰啊？大卡利就说有啊，然后我就赶紧冲进去拆塔。好了，那今天影片差不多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喜欢的朋友帮我按个订阅，然后也可以帮我分享，有什么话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喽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